在每年5月中旬，三江平原各个水域的黑鱼开始出现在浅水草区，进行1年1度的繁衍前聚集。这时的黑鱼因争夺领地、争夺配偶，变得脾气暴躁，并且攻击性强烈。就连狡猾的大体型黑鱼也率先占据了优势位置，等待着另一半的到来。此时，但凡进入它领地的一切外来生物，都将是它的驱逐对象。但黑鱼万万没有想到，狡猾的钓手早摸清了它们的习性，耐心地等待了1整年，等待着幽灵般的巨型黑鱼的出现。我又回到原点了。现在三江平原哪里都是大风，这边的风呢反倒小一些。同样是大风天，但这个点恰好成了黑鱼最好的避风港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假蛤蟆带着锋利的钩子又回来了。第一条，就来个巨物。第一条。这条也可以啊。
条也可以。